从今天的入夜之后，这风雨就会开始逐渐增强，而且其实到目前为止，已经有不少的县市已经是达标到明天可以这个停班停课的状况了。我们就赶快带大家来看，为什么这一波的风雨我们说真的会很强劲呢？而且预估大概就是在明天我们现在的这个时候，大概12点1点的时候，有可能就是它中心登陆的时间。我们从这个卫星云图资料强化带大家来看到的是，它的结构真的很扎实，而且它的台风眼呢，还非常的清晰可见，这意思就是代表说它的强度是非常强的，而且它到现在为止已经快要抵达台湾了，还在持续的增强当中。目前气象所还是针对的是花莲、还有台东恒春半岛以及屏东地区发布了陆上台风警报。可是我们要提醒您的是，在今天上午发布的陆上警报之后呢，它逐渐的强度还在持续的增强当中。在上午的8点升格成为强烈台风之后呢，它的7级暴风半径还在持续的扩增，现在已经是增加到320公里了，而且这个也已经是可望超过之前过去的记录。其实，在1996年的时候，当时的赫伯台风暴风圈350公里，倘若它在距离台湾的这一段时间呢，它还继续在涨的话，有可能会打破过去的这个记录，成为是有史以来最胖的台风。不过接下来警报单，我们就要带大家来看它现在正确的位置，其实是在鹅銮鼻的东南方，大约是450公里，这里持续的是以每小时19公里的速度呢，持续朝西北来前进。那么预估接下来它登陆的地方，大概是在花东或者是恒春一带，都是有可能的。也许它的路线还有可能会北一点点或南一点点，但是一定会登陆。那么在登陆之后呢，当然它的因为这个走了路线还可能会因为我们的地形影响，所以再会有一点曲折。但是它主要还是在明天一整天在登陆之后呢，会持续的朝西半部地区出海走出去。但是我们要提醒大家的是，它的这个最大阵风呢，可以来到17级以上。其实通常10级的强风就已经可以把树木拔起，甚至把屋顶给吹掀了。它到了17级，在登陆之后会带起这一些风势进入到我们的台湾本岛。所以我们也要提醒大家，整个登陆的时程应该是讲说，今天下午它的暴风圈就会开始接触我们台湾的陆地。那么到了明天礼拜4的下午，大概是1、2点左右的时候，就会中心登陆台湾，一直到周4的晚间、周5的凌晨这一段时间才可能会出海。所以这降雨的时间是非常长的。那我们就带大家来看到是这一次的预估总雨量。主要先来看到的是东半部地区，其实这个降雨真的非常的多，特别是在宜兰还有花莲这一带，大概都是到了1200毫米以上。主要是因为这个台风的风潮整个吹进来，环流吹进来打进来，主要在宜兰花莲的地方会感受上最为明显。那么其他包含像是直接登陆的台东这里呢，也非常的多，大概也是会来到这个800毫米左右。只是西半部地区呢，在它经过了中央山脉之后呢，南部地区就会开始逐渐感受到风雨了，而且呢，因为是顺着他们的风场来走了，等它经过了西半部往北走的时候，西半部还会再持续的降雨，也因此呢，在西半部目前有预估到的这个降雨量大概都是400到500毫米左右，特别是在高雄，在它登陆的这一段时间呢，还有可能会飙到600毫米。那么接下来我们就带大家来看到的是这个雨到底又会怎么样子下呢？其实可以分3个状况，是它在接近的时间，也就是在礼拜3今天一整天，它整个接近的过程当中，主要是在北部还有东半部地区的雨呢会越来越大，越晚越大。到了明天整个登陆的过程当中呢，北东的风雨呢还会持续增强，甚至不排除在东半部地区还会有超大豪雨发生，而且西半部也会在这个时候开始逐渐的转为是有雨的天气。那么等它过了山之后呢，北东虽然还是有雨，但是接下来就是迎风面在中南部地区了，所以就要请中南部地区要留意的是，在这个时候有可能是会有短延时强降雨的瞬间的大雨，常常就会导致马路上面有淹水的状况，很有可能就会是有这样子的情形发生。那么在过山之后呢，主要就是因为它的风向有所转变，所以呢，就算它已经北转了，西半部地区还是一样会有降雨。但是很多人担心说，那会不会有所谓的这个西南气流呢？因为现在时序已经进入秋天了，所以不会有这样子的状况发生。也就是说，等到它过了山往北转之后，这个台风对台湾的影响也就是这样子结束了。那么回归到假日的时候，就维持在东北季风影响的状况之下，但是在这个时候温度又会再往下降。所以呢，也要提醒大家的是，这一波台风呢，不止在雨势方面呢，在风势也会非常的强劲，所以一定要做好万全的准备。以上是这一节的气象。